今天比较重要的哈，最重要的新闻大概就是，哦，这是我们台视哈，在把三级的警戒哈延长，好，那不过适度的松绑，好，那大家都知道我们在三级警戒哈基本的一个标准，哈是每天哈就是不明感染源要小于10例，好，那每一周的一个社区的感染要小于3起。那目前来讲哈，我们接近这样的数目非常的接近哈，大概也连续了大概应该4天哈，那包括今天也应该会少于哈不明感染源，但有一些医疗还在进行，好，大概也有4天左右哈是小于10例哈，那个社区的感染大概哈，社区的群聚哈大概有3例。所以在等于是在刚好在这样的一个边缘值了哈，所以我们觉得应该还是要更谨慎一点哈，所以三级的警戒维持，那但是也应该要适度的松绑，所以在延长警戒的措施里面仍然维持三级，所以外出全程戴口罩，室内5人室外4人以上的家庭聚会，那同住者不计和社交聚会啊，要维持这样的一个规模啊。那严查不得营业之休闲娱乐场所，各级学校、幼儿园、儿童课照中心及补习班维持现行的机制，卖场及超市加强人流管制，那结婚不宴客，丧礼不恭敬，暂停宗教集会的活动，那如进香团绕境普渡，那宗教场所也暂时不开放，会展、大型会议、团体参会也不开放，营业场所及洽公机关要落实人流管制，戴口罩，保持社交距离，职场及工作处所请遵守企业持续营运指引，那强化落实市场及各行业的防疫管理及应变措施。那这个是我们哈，基本上在延迟警戒的措施哈，这是一个规范哈，大家不能够违反。那另外在适度松绑的措施里面哈，我们是有条件的松绑。那地方政府可以根据防疫的需要，因时因地的调整。啊，比如说有一些地方有发生的群聚，或是疫情有特殊的变化。那地方政府为了紧急因应，哈，可以做适度的一个调整。那我们这里面有松绑的哈，户外、国家公园、国家风景区、游乐园区、休闲农场、森林游乐区、植物园、文化园区、学校、操场、驾训班。那室内哈，在美术馆、博物馆、电影院、表演场所，那表演场所场馆，我们还暂时哈，先不要有观众。但会根据整个疫情再做一些调整，社交机构、文化中心，那室内外的运动场所，哦，这个是开放的，那但是游泳池哈，暂时因为哦口罩啦，整个的哈还是有它的一个困难哈，所以先不开放。那高尔夫球场是开放的，那餐饮场所哈，指的是餐厅、传统市场及夜市、百货卖场、美食街。美食区等要符合指挥中心的指引才可以内用，若不符合还是只能外带，甚或是关闭。那国内小型的旅行团9人以下，那剧组拍摄，这都是在一个有条件的松绑。那上述松绑需遵照通案性的原则及主管机关的指引，好，这些我们都有定有相关的一个指引在，好，要实联制出入口的管制，人流管控降载，维持社交距离，啊，除饮食外全程戴口罩，员工人员哈的健康管理，那确诊事件的及时应变。所以在这里面，我们还是在从仍然延长仍然需要关闭的场所，哦，叫休闲娱乐的场所，那教育学习的场域，哦，观光观赛的场所，好像会馆、展馆、泳池等，那这些我们等一下都还是会有哈个别的一些相关的规定，可能跟大家来做报告。